日前由刘亦菲、陈晓共同出演的古装新剧《梦华录》正式开拍，随即路透照也被曝光。没想到的是，该剧刚刚开拍便迎来了高能的吻戏环节，刺激感满满。从曝光的路透画面来看，刘亦菲五官清秀精致，与当年的神仙姐姐无异，身边的陈晓换上古装更显俊朗，两人划着船在水面上深情拥吻，再搭配着漫天散落的粉红花瓣，这画面足以用唯美浪漫来形容了，十分养眼。对此网友们也调侃道，冠儿和姑姑终于世纪同框了。在另一张曝光的路透中，刘亦菲身穿着粉色古装戏服，头发扎成了高高的丸子头，脸上带着一点微笑，看起来十分的灵动活泼，整个人的状态也是保持得很好，皮肤白皙细腻，白到晃眼，肌肤滑如牛奶，这么多年几乎都没有什么变化，即使是生徒看起来也像精修一样，侧脸回眸仍仙气十足。能够再次看到刘亦菲的古装剧是一件很开心的事情，期待这部作品能够早日播出。